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Damon。然后我们今天去，因为新西兰没有宜家，然后我们去一个地方，它专卖宜家的东西，我们去买了一个灯，一款IKEA 的 Forza， 当当当当，然后开箱里面是，首先是一个灯罩，为什么我都是孙悦的声音？然后这个灯泡是单独买的，这个灯泡是单独买的，10刀。然后这个是支架，然后这个是 base， 很重的一个 base， 一个托盘儿。然后当然宜家简单的说明书。还有一个灯罩上的一个东西。好了，然后首先我们这有一个 base， 然后我们把这个放上去，这个扣是扣在这里面，然后这么着拧啊拧啊拧。电源插头，开关，然后这样它就可以来回移动，然后这个弹簧是这么着可以来回移动，两台可以这么移动，然后这面插灯泡，然后我们现在开这个灯泡。一共有2只，叫 E14灯泡。先用这只，就是这样的 E14灯泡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弄上，这么样，这个东西扣在这上面，这有一个铁金属的一个东西，然后它是用来固定它。它虽然这个灯的确很经典，很好看，但是它这个会一直在这儿。然后我猜测它的作用，一个是因为你开久了这个灯罩会很热，你不是很好调节它，所以这一个是把手。还有一个功能就是说它是这个松紧，因为它这不是没有一个螺丝钉，然后它这只有一个这个东西，然后你拧紧了它这个东西就固定上了，然后你如果松了，这个灯罩就松下来了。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设计有2个功能，我觉得点赞。然后我们现在把这个灯泡装上，装灯啊，然后是这样。我看把它点亮。哦，亮了。IKEA Forza